为了尽快完成马苏梅与伊沙克的婚事，阿里竟然把打起了萨利赫的主意，甚至为了自己的私心，不惜出卖萨利赫。今天山区天气阴沉沉的，萨利赫并没有下山建房，一早就来到院子里清洗擦餐具。由于气温低，特意给沙鲁克穿上了棉袄，可他却依旧穿着短袖，真是不搞懂是冷是热。由于昨天马苏梅的一耳光，萨利赫今天看上去心情不怎么好。如今萨利赫不要考虑任何感情的事情，尤其与马苏梅之间的感情，只要安心把房子建成就行了。大家都知道他重感情，可对马苏梅这样的女孩根本就不值得。就像是他昨天对马苏梅的说的那样，总有一天他会后悔的，到时候马苏梅一定会厚着脸皮来找萨利赫，等到那时候萨利赫也会有更多选择的余地。在忙完手里的活，萨利赫来到房间里打扫卫生。这段时间整日在山下建房子，很少有休息的时间，趁着今天没事也把家里整理一下。此时两个孩子正在房间里玩耍，这段时变化最大的就是两个孩子了，尤其是沙迪。在哥哥沙鲁克的带领下，小家伙很少再见他有哭闹的时候，甚至还会帮着萨利赫干活了。虽然两个孩子年龄很小，但他们心里很清楚，这几天父亲心情不好，用自己的实际行动去治愈萨利赫受伤的心。在此也为两个孩子点颗小红心，愿他们在以后的日子里快乐成长。看到这里，为感谢姐姐阿姨们1年多来的支持，小编为大家推荐一款滋补佳品——山药葛根玉米羹。这款山药葛根玉米羹富含淀粉质、蛋白质和多种维生素，能够补充身体所需的多种营养成分。山药葛根是天然的碱性食物，早起功夫喝一杯是非常好的。配料精选东北玉米大别山葛根，搭配铁棍山药，打开就能闻到浓浓的玉米香，直接开水冲泡就可以吃了。入口软糯丝滑，营养又健康，尤其是经常熬夜晚睡的人，一定要多囤点。有需要的姐姐阿姨们可以点小编的头像进商品橱窗选购，里面还有更多甄选好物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这会儿在村子里，阿尔斯兰带着马苏梅准备去查看家里的羊群，期间马苏梅还在喃喃自语，认定就是萨利赫偷偷向家人告的密。与父亲交谈中，马苏梅询问关于礼物的事情，阿尔斯兰明确告诉女儿，这件事跟萨利赫没有关系，是阿特拉斯收拾房间时候发现的。看了这段时间马苏梅的所作所为，其实也能映射出阿尔斯兰失败的家教。虽然他一直都在帮助萨利赫父子，但是每次女儿去找萨利赫麻烦的时候，他却总是视而不见，让马苏梅变得愈发的肆无忌惮。不过好在现在萨迪克和阿特拉斯是反对马苏梅和伊沙克的婚事，至于能不能改变阿尔斯兰的想法就不好说。在阿尔斯兰忙碌的时候，萨利赫已经把房间里的卫生打扫干净了，带着孩子来到院子里玩耍。此时天空淅淅沥沥下着小雨，可孩子却不肯回房间。貌似这个年龄段的孩子都喜欢下雨天，不知道是不是小猪佩奇看多了，总喜欢去踩水坑呢。看着两个孩子开心的样子，萨利赫心情也好了许多。如今沙迪和沙鲁克就成了父亲的开心果，即便身边再多的烦心事，只要看到他们，心情就会大好。在外面玩了一会儿，担心孩子冻感冒，萨利赫和孩子回到房间，准备茶水暖暖身子。在父亲收拾茶壶的时候，两个小家伙也是没闲着，在房间里跑来跑去，时不时还去给父亲帮忙。由于今天萨迪克没有来，家里也显得冷清了不少。趁着下雨天，萨利赫也能多陪陪孩子。此时阿尔斯兰和马苏梅还在给羊群喂食，
如今的马苏梅就是烂泥扶不上墙。即便知道伊沙克什么都没有，而且人品也不行，可她呢，像是被灌了迷魂汤一样，非要嫁给对方。正是因为她的异常行为，说不定在私奔的那段时间里已经做了一些不可描述的事，甚至已经怀上了对方的孩子，也不是没可能。然而这一切都是阿里想要看到的结果，从而达到自己的目的。20多分钟过后，眼看快到饭点了，阿尔斯兰让马苏梅去给家人做饭。再回到厨房后，马苏梅却一脸不情愿的样子，嘴里还嘟囔着整日有做不完的家务，真是被阿尔斯兰惯得没有一点女孩样子。在马苏梅为与伊沙克婚事发愁的时候，萨里赫正在陪2个孩子玩耍，因担心小家伙冻着，还特意拿出了崭新的手套，这还是之前去镇上购买的。就在萨里赫把其中一只给沙迪的时候，沙鲁克却有些不乐意了。好在在父亲的安慰下，孩子也没有去争抢。其实眼下萨里赫的生活也挺好的，只要有没有马苏梅的打扰就行了，安心把自己的日子过好比什么都强。在陪2个孩子玩了一会儿，萨里赫拿来一些水果给他们吃。自从新房开工到现在，很少有休息的时间，今天趁着下雨天也能好好陪陪孩子了。此时在村子里，马苏梅正在房间里做饭。由于今天阿特拉斯生病不舒服，做饭的任务就交给他一个人了。在萨迪克来到厨房以后，并没有给妹妹帮忙，反而就站在一旁看着。交谈中，哥哥告诉他，自己现在的任务就是把你看管好，防止你再偷偷和伊沙克约会，并且警告马苏梅，没有家人允许，不许去阿里家，更不要去见萨利赫，否则一定不会轻饶了你的。这会儿在阿里家，西迪卡正在打扫家里的卫生。如今在阿里家也分成了2派，西迪卡和侯赛因反对阿里的做法，甚至包括法里巴在内。然而阿里却要帮助弟弟完成心愿，扬言如果西迪卡不听自己的，就把侯赛因母子赶出家门。然而在过了不久之后，阿里带着西迪卡和马苏梅冒雨上山找萨里赫。他们这次前来会有什么目的呢？